要在国内，我以前搞外墙的时候有大型推台锯，那就方便，往上一放，手一推，根本不用用力的。这边没有，只能手搞。80到120斤，对，很重，它是1.8的重，反正很重。哪里你就用钉子吗？没有胶，我也想用胶，没有胶，只能上螺丝了，上螺丝，费点事儿，就那样的。杨总来当小工，又到哪里潇洒去了？它是种是不一样的，有区别的。让种来干事情，那是不对的。抽屉的滑道买了吗？下单了，还没来，昨天才下单的，估计要1个星期以后。大山收中国的杂交水稻吗？是的，收水稻去了。最忙的主播李哥，我们本来就是播些生活上的事情嘛，创业的事情，跟大家吹吹牛，本来就是我们的内容，是吧？2米44。小徒弟跑路了，说跟着李哥混，1天饿9顿，就跑了呗。那咋搞？杨总昨天通宵了。他通宵搞什么啊？他是种不一样的。老木匠叫博士，老木匠叫博士啊，现在还不晒太阳，还能用。李哥还不下厨做饭？还早，没到时间。现在就做饭太早了。杨博干活踏踏实实。对，你们说的大伯干活最靠谱，我就天天摸洋工，反正无所谓了。你们说的我已经听习惯了，已经免疫了，兄弟们，免疫了。随便你们怎么说，我都免疫了。1天吃9顿，养不起啊。那肯定不行啊，养不起要坚持。买了2片，我以为是买了1片，这个可以叫外卖。可以。杨博要悠着点，这在山沟里。没有外卖。你在山的那一边，我在这山沟沟里。这是个鬼不上蛋的地方。他们说直接叫外卖啊。叫一声妹子，你莫听见。谁煮中饭？你哥。心中的妹子哟。杨博多大岁数了？50多岁。你哥中气不足。瞎说，我们中气足得很，不能给我乱说我发飙的。你哥做事太慢，一天不说，我心里的是不是痒痒了？这个锯片真不行了，看这个要买一点。你们有没有磨锯片的？叫合金磨合金头的，磨一下就可以用。合金钢的。加班加多了，加傻了，是不是？在这个地方再待1、2个月，人要疯啊！门的独立柱底下小了，不好看。什么小了？独立柱底下。你说下面是吧？不小，不是贴了吗？差不多了。大山的车开哪去了？大山开车下去收稻子去了，不是说了开田里去了，收稻谷去了。柱子头重脚轻，你站远看要加大吗？这个地方材料有限，没有办法啊。大伯已经尽力了，咱不能要求太高。左边看起来少一小节。不对，我想一想，吊顶。吊顶肯定是要吊了。吊顶已经完了，现在做柜子，这吊顶吊得好，是吧？柱子贴瓷砖就好看了。下面贴的瓷砖。狗子把肉叼走了。没有，狗子二狗子不敢。这板子怎么样？这板子可以，特别重。这栋房子在风沙里应该算豪宅了。算，它风沙里有些房子外表做的可以，但是里面装修不行，这个是真的。所以咱们不能单一的看外面，还要看里面。派出所什么时候开业啊？派出所那要问大山，我咋知道？一天天的。风沙里第1豪宅。那瞎说了，再装那个中央空调就完蛋了。那是不可能的，那就说过了。风沙里第1豪宅那不现实，真夸大其词了。我来想一想，还不做饭呀？还没到点。不戴口罩不怕肺感染吗？这个怎么讲？这个灰没多大灰啊，这个东西就不好说，就不平等。这个东西命中命里该你什么时候嘎屁就是嘎屁。门口独立柱不能头大脚轻。30、28。2个大柱子要用原木色花纹才高档。原木是花纹。今天还没翻过车吗？你有想我翻车是不是？我翻车你又没啥好处，有好处你说你能得到好处，我就翻一下给你看看。应该上下一样也可以。是上下一样，是上下一样。你哥啥时候干完活？这个还有个杨某什么时候做灶？门还没装，现在他们还搬不过来。要把门装了，他们搬过来才能做灶。都是来看你哥翻车的。翻车也正常，哪有不翻车的，对不对？我也不敢吹那个牛逼。
说不翻车，那个牛逼不能吹啊。有些牛逼可以吹，有些牛逼它就不一点都不能吹，吹了就把它自己往死里整。OK， 用这个来给，不用这个。28。李哥干活不戴口罩，没戴啊？底下应该也做个造型。下面也做一个吗？没必要。杨博怎么不拴门头8.5。帮杨博搞一下架子。没事。李哥现在做衣柜吗？电视柜。李哥干活不喜欢带东西，有的时候带多了麻烦。8.5。李哥就戴帽子。19.5减掉个3.5。做快点，尽快入住。能力有限，一早上看似很忙，实则啥活没干，一天天的，没事就净挑我毛病。我咋能面面俱到？我要面面俱到，我就不在这里干活了哟，干领导去了，是不是？能力有限，大家。一个那个屋檐下有没有放线安灯？哪个屋檐下？一个电视柜1个月能做好吗？你再多说一点，2个月行不行？算好尺寸，按图示加工。我们的快乐就是开你的玩笑。我操！都在干活，谁炒饭？我全部是师傅，生意有点不对。拿锯片了。你哥人生中第一个100万。第一个100万？那没有，昨天也是100万。这玩意找女徒弟，哪有那么好找？不是锯片坏了，是电机轴承要换了。这是新的呗，大哥，到大山这里来才买的，上次那个烧了。新的哦。问问李哥，这次能全部干完吗？全部干完，必须干完。我在干活，没时间陪你聊天的。李哥现在等你回公司。毛线，他等我回公司。别忽悠我，这个我还是知道的。李哥，你外公来了。你们这一家伙啊，好吧，我外公，我自己外公早就下土20来年了，05年下土的，还好我外公去世的时候，我还是见了最后面的。边上是李哥新人的老丈人。瞎说，不能乱说，开玩笑不能乱开。拿根蚊香给外公。视频不能，这直播不能，有拿给他抽的。这个是20大伯是吧？我们也不熟，64.5。掰漏，再看看我的工具啊。OK。听不懂。这个是24大爷。哦，怎么个是个都是断的？咋了？笔断了。看我画线。王叔说你电线不套管无法无天，太不安全了。套了，我说上面套了，外面到时候装那个线盒，就跟小陈那边一样的。我是听不懂，但是他说那个意思大概还是知道的。好。李哥，你外公来监督你了。这是大伯，瞎说啥？不能瞎说。柴火灶垒起来没有？李哥终于复播了。啥复播了？天天在直播啊，只要没有停电。没有天天直播。他这个手套戴反了。他拿的就是反的，我不就反戴吗？是吧？李哥今天中午自助餐搞起。自助餐吗？吃嘎嘎。王叔没说小李。对，我们王叔不会说我的。什么时候更新装备？这装备不已经更新了吗？还要怎么更？估计今天只能自己做蛋炒饭了。对，肉丝面，我们做肉丝面吃。李哥，搞错了，他带你说的。怎么会错了？你这装备太差，这么点意思都没有，还做个屁的活，是不是？这个装备还差吗？在这边已经超前了，他们看到我的工具都在那里品头论足的，这边没有的。李哥，今天中午多搞2个公鸡蛋，整蛋炒饭。还有公鸡蛋，一天天的，还母鸡蛋呢。你别说，还真有公鸡蛋。你咋看出来的？那孵小鸡的时候，有些没有黄嘛，没有什么一朵白云，那种孵不出来小鸡。要用我妈以前孵鸡的时候，搞个没有灯照，说看见你们的黄上面有一朵那么可以孵出来小鸡，没有的孵不出来。我妈教我的，我还知道一点，是吧？一把枪钉打天下，没毛病。一把枪钉打天下。杨总应该还在睡觉。别在我身边转，那么烦。公鸡蛋150一斤，还真有公鸡蛋了。我说的那个是公鸡受精的蛋。对，没毛病。李工直播做饭，就下点面条，直播做啥饭？再不做饭，信不信等杨博给你2砍刀？小舅嫂没出息，砍我2刀干嘛？我也没有犯错。马杀鸡，大山去收米了。
今天咖喱炒饭。我今天身上有蜂蜜嘛？怎么这个苍蝇、那个蜜蜂都往我身上叮？我大山不管饭了吗？你看又在没事在炒饭。他们今天收稻谷去啦。一人搞碗泡面算了。可以，一人搞碗泡面倒是可以。收稻谷去喽。没有蜂蜜是便秘。一巴掌给你呼过去，一天天的。吃蛋炒饭，泡面下午没动力。没事。杨博饿晕了。几点了？做个辣子鸡。几点了？还有15分钟，12点。来做饭了，把那个线画了，做饭，做点面条吃。木工李哥，把电视柜干翻车了，我给你刷礼物。刷鸟干翻车了，给我刷礼物，我不干。到时候好说不好听，说李哥为了礼物啥事都干得出来，是不是吧？我不干。杨博肚子饿了，有意见。杨博饿了没有？我把这个线画完，我去做。楠姐说番茄鸡蛋面。楠姐在哪？楠姐，中午好。注意的小孩。鸡只能看不能吃。肉末豌豆杂酱面。可以。麻辣鸡丝。这能不能给鸡洗个热水澡？蜜蜂看上了李哥了。不知道今天那蜜蜂老是往我身上叮，我又不招呼引蝶，往我身上叮干嘛？把猪杀来吃，你就说跑山上去了没追上。等他打他回来，不拿棍子追我。李哥昨晚蜜蜂了，蜜蜂说李哥好叮，我今天就把他们引来了是吧？有道理。李总的好事要来了。好事来了，喜事不远了是吧？可以，什么好事？楠姐说小李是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，蜜蜂才回来追你。还是我们楠姐会说，桃花运来了。这可以有，但一直没桃花运，来点桃花运是可以的，希望是真的。李哥整天吃饭睡觉打豆豆，连蜜蜂都看不下去了。意思是说蜜蜂都要帮我那给他们，是不是？徒弟不来了。徒弟是个徒弟了，别提徒弟了。徒弟现在提徒弟3声。20家吃破产才完工。那不至于，我们3总那点实力还是有的，还能把他吃破产还得了？徒弟跑路了。提徒弟3声。李哥下次再找个女徒弟，好吗？可以，听你们的。李哥膀胱都憋坏了，一上午不去厕所。好好说话。一天天的。找个女徒弟。夫妻档可以，给我后面跑跑腿就行，不需要他干活。李哥给狗见识一下刀法。刀是什么样的刀？是不是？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，还不煮饭吃。马上把线画完了，煮饭。金丝大黄刀。对，说这话都是一听同龄年的。刀是什么样的刀？金丝大黄刀，